有一位同事哦，他最近就是因为他的妈妈母亲去参加师父的6月香港法会，然后当时他也是有放了身才去参加法会啦。过后他妈妈那时候还没有什么念经的，过后就回来的时候，就是参加法会过后回家的时候，他就一直咳嗽咳不停就一直咳，然后晚上也是很难入睡每次他就在他，因为他很难入睡了，可是在那个时候他就是说有人拿那个一些药好像是中药黑色的插在他的嘴巴，所以他就没有看到人，就是感觉有人拿着那个药在嘴巴吃下去过后他的咳嗽就好了。这个是师父拿药给他吃。不知道。哇，可是很灵验真的有人可以拿药给他吃，是菩萨还是师父？那当然了，至少是菩萨。他现在开始念经了，很伤心，很好。当然菩萨好菩萨多好菩萨关心我们呢。跟我们心灵法门真的很多灵验的例子，很好。师父很感恩你好了，乖。师父你要多休息好。我们会好好的弘法度。我们现在在菜市场度人，今天很法喜，度了很多人。好，太好了，太好了。师父你要多保重休息多休息。来，师父没问题了，感恩你，拜拜，拜拜。感恩你们。